每当瞭望无际的天空，在那遥远的西方，有一个我在我们修行过程中能够帮助我们指点迷津，但是有些梦境是同修日有所思夜有所梦，不一定100%准确，还有一些梦境确实是有一定含义的，但是在理解过程中加注个人观点，反而没有让梦境起到良好的效果。请问师父，如果过于依赖梦境，按照自己的思维去解梦，但是又理解错误梦境的真实意义，会导致怎样的偏差呢？如何智慧判断分析梦境呢？什么样的偏差？那就是有时会误入歧途。要记住，梦境是给人的一种参考，菩萨有时候通过梦来提示你也是一种参考，最主要还是实修。所以不要依赖梦，不要认为哎呀做梦一定是对的，要记住参考，参考给你智慧，参考让你能够不避开误区。所以真正学佛的人不会依赖人间任何的东西，要好好的从自己的内心去寻找佛的真谛。感恩师父。第十个问题，在学佛过程中，同修之间如果有误解，除了包容以外，是否要和对方进行必要的沟通，还是只要忍辱呢？如果在沟通过程中陈述一些事实的时候涉及到第三方，算不算两舌呢？记住了，用善心去帮助别人，只要目的纯洁，是救度别人，就不算两舌。实际上两舌恶口还是出自于你的本性和良心，一个有良心本性善良的人，他不构成两舌。所以一定要用自己的内心去帮助别人，那就是真正的善良。好啦，感恩师父。观音菩萨在心中，他教我善待众生，做人要不贪不厌，做善事行。